现代台语译本马太福音第5章。山顶的教师真有福气，心灵散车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这款人的。忧伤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上帝会甲因安慰。温柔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上帝会予因承受应允的土地。咬喙焦信无上帝旨意实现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上帝会予因饱足。熬怜悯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上帝会甲因怜悯。心清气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因会见到上帝。促进和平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因会成做上帝的囝儿。为着实践上帝的旨意受迫害的人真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这款人的。巴克的版本台语圣经马太福音第5章8个福气。山顶的教师，心内丧乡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因的。忧闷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受安慰。温柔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承接土地。咬喙焦心无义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饱。怜悯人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怜悯。清气心肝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看见上帝。予人和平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因要称做上帝的囝。为着义捌受困毒的人有福气，因为天国是因的。以上愿上帝话祝福大家。